后边加压上前，黄圣杰助攻王，在个人移位横传放掉，再回传短传到禁区，王仲宇面对守门员空门破门中网，再次再下一城。下半场很快的又有一个好的机会，而且非常有耐心，不容易啊！吴俊彦要守住这一球，你看放掉以后第一时间回传，突然转身，彼此默契也非常好。那王仲宇就不客气了，王仲宇在。